海贼王940集，看完让人泪目第一集，最不可赦的大蛇必定遭到制裁。各位看海贼王的小伙伴们大家好，各位苦苦等待的940集终于来了。本集内容可谓是炸裂般的感人，不少小伙伴看完表示落下了泪水，这是看完让人泪目的一集，最不可赦的大蛇必定遭到制裁。大家都知道库野康自己一个人揽下了所有的罪名，为了能够成功推动警卫门的计划继续进行下去，因此库野康便自愿被大蛇抓去。可当大蛇知道了库野康的真实身份之后，就立马发出了处决的消息，并且号召全国人民过来观看。大蛇这个做法无疑是在杀鸡儆猴，还说是小子的陪葬品，不少小伙伴被大蛇气死了。就在户野康要被处决的消息散发整个和之国后，草帽一伙得知了消息，索隆还有乌索普和娜美等人都踏上了拯救户野康的队伍当中。大蛇处决户野康时还用了影像电话虫直播给整个和之国的人民观看，这无疑是帮了户野康一把呢。大蛇可谓是聪明反被聪明误呢。户野康在刑场上大肆宣称和之国大名还有玉田的精神，再将所有罪名揽在身上。这个画面被警卫们还有其他赤鞘九侠都看到了，便痛哭不已。警卫们非常尊敬户野康的，毕竟是当年的白武，还有恩与赤鞘九侠们。随后刑场这边直接发起了第一枪，地下的人民都在恳求大蛇放过户野康。不仅如此，正在赶来刑场的还有户野康那个村的人民，每个人嘴上都挂着笑容，不过眼睛都一直泛着泪花，这是为何？最后大蛇赶到了刑场，一声令下处决了户野康，好几把枪对着户野康开了数十枪，这无疑是让小伙伴们看得非常难受的。而且草帽一伙解救失败了，到了最后一刻索隆才赶到现场，实属可惜啊。被处决过后的户野康、阿护子还有村民们也赶到了，他们突然疯狂大笑起来，这让索隆非常的不解，甚至非常愤怒，这是人死了有什么好笑的，这是和说出了真相。原来村民们都吃了大蛇送的苹果，也就是人造果实，吃完后就失去了所有表情，只剩下笑容了。太可恶了，希望下一集索隆马上把大蛇给制裁掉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订阅我。再见。